欧阳，来了，有事吗？我想单独和你谈谈。思雨又不是外人，有什么就说吧。那个，我去喝点水啊。 这枚戒指是你亲手给我戴上的，它意味着我们两个人会永远在一起，相守、相爱。但是你食言了。 它现在对我来说没有任何意义了，所以我想耽误你几秒钟，请你把它摘下，从此以后，我再也不会纠缠你了。 像呼吸一样自然，享受在你的身边。
话的简单。